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菜鸡求生，先给大家带来一波精彩击杀秀。原来你在这儿呢，好险！要么就没人，一来一片。开镜击杀，兄弟，你的帽子好漂亮哦！看到你了。躲在树后面，我也能看到你。哒哒哒哒哒哒哒 Legendary， 拿个喷子就想跟我刚，看我远距离击杀。六倍镜不是跟你开玩笑的。冲呀！决赛圈了，看我盘你就完事儿了。呀，差一点，难受啊！